回来节目现场，再来我们要聊美猪还有莱猪的话题。因为哦，现在大家在讲说莱猪其实毒性都是非常高的，尤其莱猪的毒性是摇头丸的250倍嘛，所以当然国民党其实在立法院也帮我们一般的人民来捍卫我们的食品安全。在今天一大早7点，林威州其实就到立院递交了4项的公决案。第一个是总统要对开放美猪道歉，还有所有的学校都应该要使用国产的牛猪还有加工品。另外还有是重新发包实证研究报告，而且要评估在这个出炉之前是不得开放美猪来台，还有总统的国情咨文报告也都应该来做。不过最后其实很多很遗憾是没有通过的，提了4个案子，一个案子都没有过，所以说今天国民党的就是作战之后就宣告失败了。所以失败之后该怎么办呢？国民党决定下周啊在立法院召开公听会，不只是经济委员会，包括卫环委员会都各开2场公听会。除了开完公听会之后呢，还要走出立法院，要在秋斗的时候要号召劳工啊一起为美猪上街头啦，希望能够把美猪的声音，然后跟国际讲，甚至跟政府讲说美猪真的是不能够进来，因为美猪真的太危险了。为什么这么讲呢？因为呢，有医师讲说了，美猪啊的毒性啊是摇头丸的250倍。对，这个莱猪的毒性是摇头丸的250倍，这个说法是怎么来呢？是精神科的医生苏伟硕说的。他说莱猪有触动这个相关的这个毒性活性，可能是摇头丸的250倍，而且你不是不吃就没事哦，光是呼吸你可能就会吸到了，所以最终会导致怎么样呢？有一些精神方面的疾病。而且以这个相关的美国研究来说，的确在美国有些例子是认为说，有些小朋友吃了所谓的莱猪的莱猪之后呢，竟然出现了自闭症，甚至呢有些过动的状况，其实都有可能会出现。但是呢，现在洗澳水跳出来打脸了，他说原著的论文里头其实是所谓的浓度物质单位，这个小数点是写错的，所以等于说他也批苏医生是危言耸听。对，食药署说呢，其实那个你不只是把报告的小数点写错了，甚至呢，到底这个来剂啊吃多了之后呼吸，到底呼吸道会不会有问题呢？食药署说也是不太可能有问题的，因为呢，其实呢这个植物啊，如果反吸收到这个莱克多巴胺的成分啊，只有到含量不到0.1啦。但是这是食药署做的报告，食药署这个研究报告是怎么而来的呢？我们柯市长柯文哲就说了，他说呢，其实中央花了9.9万做的莱猪风险报告，网络抄一抄是应翻舟。结果呢，我们的陈部长说这份报告应该是做的还不错，物超所所值啊。那我们柯市长就说了，找研究生做这个也差不多这个价钱啦。柯文哲柯市长他之前也是医师，所以说医师认为说啊，9.9万的这种风险报告啊，评估啊，根本就没有办法来作为说你要拉进口过来，然后的一个合格的一个证书，证明说，哎，它是可以进来的。所以说也让国民党为什么说希望能够暂缓这个莱猪进口呢？就是因为希望说能够重新做一份评估报告，确定莱克多巴胺对人体到底有没有伤害。因为莱克多巴胺过去是用在猪的猪汁身上，并不是用在人体身上。但是我们吃那么多的话，到底会不会有影响呢？如果莱克多巴胺真的没有那么大的风险跟影响的话，那为什么美国近80%的猪只都禁止使用莱克多巴胺呢？对，而且大家可以想象，第一个，美国都有80%的猪肉都禁止使用莱克多巴胺，而且医生已经告诉你说，其实莱剂是非常危险，它是动物用药，不是所谓的人类用药。连这个报告其实也都掀起是不是有超网络的战火？所以说，为什么民进党坚持要推呢？而且我们又可以获得什么？或许我们可以从为这个农委会的主委陈吉仲的嘴巴里来听一下他的解答，我们来听一下他怎么说。这个任何所有的这一个活动，我们都尊重。那比较重要的，我们还是依照总统的指示，农委会呼吁所有的国人还是都消费我们的台湾猪。那只要清楚标示做好，给消费者多一个选择，我想这个是对我们所有的消费者跟产业界负责的最重要的一个工作。好，他说针对国民党要发挥的这个发动的秋斗，走上街头表达民意，他说是尊重，但是呢，其实他说除了尊重之外，他会遵照总统的旨意，是不是代表说小英的意思就等于所谓的整个决定了我们全台湾所有国民的健康？我们听到说，其实我们陈主委这句话其实也蛮好玩的。怎么说好玩呢？因为第一个，他尊重你民众要上街头，但是我还是会去遵照总统的旨意，总统的旨意大于民意呀，所以
总统说要进口莱猪，这个主委啊就不得不办了。所以总统旨意大于民意，那我们就会很错乱说，这个政务官不是拿纳税人的钱吗？那应该是说他是人民的公仆，他才更应该说听听看民众的声音是什么声音。对，没有想到现在总统的意思竟然大过我们一票一票投出来的民意了。再让我们来看到 BTA 其实是不是对台湾有所谓的杀伤力，因为现在大家其实说我们开放了莱猪到底可以换到什么，原本以为说可以签署的 BTA， 但现在呢指纹楼梯下，甚至呢其实连楼梯下楼梯的声音都没听到。针对这个经济部长王美花被问到说 BTA 有没有机会，他说一两年有机会交换意见吗？他说现在只是初步交换意见啦，一到两年机会非常大，但什么时候可以坐下来谈判，他说这不要揣测啦，会尽力全力争取。而且呢他说如果要问能不能签署的话，我们是一定回答是可能的，但曾铭宗也回答说他看是遥遥无期。而且一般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也发现说，哇，一开始讲的震天巨响，我们可以换到一个谈判的机会，但现在似乎这个机会也都没看到。我们知道说当时我们说美猪要进口了，莱克多安的美猪要进口到台湾，下一波是什么呢？当时我们就帮大家讲说下一波可能是所谓的黄豆，美国的黄豆、小麦跟玉米，所以简称叫做黄小玉。黄豆、小麦跟玉米加起来，美国的这些东西有没有可能都大举进军到台湾呢？现在民进党立委江永昌就直接说了，美国的 USTR 呢就直接出具了台贸易的障碍报告，列出了关税、机改、稻米等十多项哦。这是要怎么突破呢？光是美猪有多少效果呢？结果呢，经济部长王美花很老实的就说了，他说呢，美牛美猪呢是优先中的优先。然后江永昌又在问，光今年七月对美国就增加了30亿美元的顺差，那顺差有没有可能签署所谓 BTA 障碍呢？王美花回应说，会增加对美国黄小玉还有天然气的采购，来适度平衡贸易顺差。所以等于说要达到所谓的跟美国真的坐下来谈贸易协定，真的是非常难。现在我们要继续连线给立委谢依凤谢委员，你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我又想要先请教，现在民调大部分的民众都是反对美猪的，而且立法院又再度提案，现在又被封杀，所以其实也凸显了执政党真的是非常的傲慢。的确的，今天在院会的时候，各党团都有提出关于莱克多巴胺美猪进口的相关的提案，希望可以严格的在边境就落实，就是溯源管理以及增加莱猪的货品分类号列 CCC code 等等相关的提案哦，那在野党的所有各党团哦都共同的一致的赞同哦，所以是在野党的大团结，但是当然还是抵抗不了民进党团的就是强势的表决功，就是的表决哦，所以在院会的时候就没有通过这些提案哦。可是当民意有这么多，就是有高达 65.9% 的民众是认为说我们不应该让瘦肉精的美猪可以进口的这个部分，那我们的执政党并没有重视我们的民意哦。那甚至在大家知道的，就是说我们很多的关于 USTR 所有的贸易代表署，尤其主要负责谈判的 Lighthizer， 他也提出了说，台湾跟美国之间的贸易谈判根本没有重启哦，甚至在贸易谈判重启前的90天需要跟美国的国会报告，目前美国国会也没有接受到 USTR 的相关的申请。那委员我想要再请教，就是说现在我们光是开放莱猪还不够，接下来还有可能进口所谓的黄小玉，也就是说黄豆、小麦跟玉米，那对于说现在如果真的要进口这些还有稻米的状况之下呢，对我们台湾的农民损害是不是更大？的确哦，现在目前呢，如果这只是第一步骤，其实我们认为说，过去在美国在美日跟美韩的例子当中哦，我们看到日本他们是在开放全牛林的，就是美牛进口的时候，他们同时间就重启了贸易谈判，然后同年就马上的签署了就是美日之间的贸易协定哦。可是哦，你看到我们台湾现在目前都没有，就是谈判的门都没有了，我们就先把我们的东西先给了美国，那他们要5毛我们就给1块，那未来如果真的重启谈判的时候，我们就必须要开放更多的东西，不止你们主持人提到的黄小玉哦，有可能是机改食品以及我们很重要的粮食作物稻米哦，
因为美国现在也种了非常多的稻米，那会不会也同时开放稻米呢？我们现在稻米的价格已经受到很大的影响，就是 产量的影响会影响到价格。那如果更多的外国进口的稻米到台湾的时候，会使得我们台湾农民的稻米的价格更便宜哦。那我觉得这个对农民的伤害实在非常大。好，我们非常谢谢谢委员在今天接受我们的视讯连线，谢谢您的意见，谢谢。所以说，婉玲，我们就来看到，的确，如果你今天开放黄小玉的话，甚至未来开放稻米进来台湾，的确对我们台湾现在有大概200,000的农民来说，都是一个非常严重的一个伤害。我们知道说，前阵子农委会不停的推广什么呢？希望这些农民啊，能够改种一些，比如说我们台湾比较少的，像是黄豆啦跟小麦，希望鼓励农民去做这些黄豆跟小麦。然后很多农民就想说，哦，好吧，既然农委会有补贴有鼓励的话，那我们就去种。试种之后呢，现在如果将来又要进口美国的话，那势必来讲话，那这些美国的黄豆小麦一定比较便宜嘛，价格便宜大举进军到台湾的话，那台湾的农民生计势必就受到影响。当时是你叫我去种的，结果我种了之后，你又反而找了一个竞争对手给我，那到底把我的生计摆在哪里呢？对，而且当时其实就是农委会也关心到，其实在台湾人哦，现在食用的相关的主食方面也都是有改善，所以才推荐这些农民都去跑去种一些黄豆啦，或是其他的一些经济作物。但没有想到现在竟然还要开放美国的食物进来，而且现在很担心说会不会未来基改食物也进入到所谓的校园午餐。当年的话，十年前的时候 ，ECFA 进口的时候，其实有掀起一波农业的反夹，几乎农业县市的民众都非常的反弹。所以当时 ECFA 进来的时候，其实政府也花了很多心思，到了很多的中南部那边去跟民众座谈。刚刚说呢，我保证说 ECFA 如果洽签的话，有83项的管制农产品是不开放的，所以才会有早收清单先行。但是呢，现在呢，如果美方提出稻米开放，那如果农产品再免关税进来，基改食品再进入校园的话，我们的蔡政府能不能够帮我们把持住这一关，不会让这些产品全部一起进口到台湾？到台湾之后，只是为了换所谓的 BTA 吗？我们可以知道说，刚刚委员有讲嘛，到目前为止，美国的国会都还没有针对 BTA 来做任何的相关报告。对，而且呢，蔡政府这样一意孤行的状况之下，是不是也忽略了我们台湾的民意？因为根据最新的瘦肉精的猪肉的民调来说，主题是你赞不赞成开放还有瘦肉精的美猪进口呢，不赞成高达了66%了。另外呢，是有人说，其实目前台湾跟美国的关系有重大进展，所以我们可以获得很多利益，你认同吗？不认同的人也有高达了48%，接近了一半了。所以说现在完全政府都在忽略我们的民意，甚至还要换一个我们完全不知道的一个贸易协定。我们知道说我们要签 BTA 的话呢，因为我们要跟他价签，白纸黑字要写清楚嘛，但白纸黑字还没写清楚的话，你就贸然的同意说开放美猪，下一波还可能是黄小玉。那这样子情况之下，其实美方的信任度到底可以接受吗？